好，来乡亲啊，回头继续来看这个政坛消息，来看国民党的立委王宏美开记者会来揭料，讲赖清德的竞选总干事潘明安到台北来复选，住伫个万华一间豪宅，讲迄间豪宅是一间叫做绿能科技公司的董事长杨总的厝。讲过去，这间科技公司甲伊的某公司天风能源公司伫个屏东拢有标案。这间潘明安伫个台北所住的厝是财团所提供的。啊，赖清德办公室的发言人陈世凯提出着租约甲汇款的证据，讲一切合法，嘛欢迎各界甲司法来检验。潘孟安在台北没有房子没有关系，因为有财团提供给他。开记者会讲，赖清德竞选的总干事潘明安在台北复选期间，住伫这栋伫万甲区西横路，价值超过5000万的厝，外观正气派，搁伫台北市区，主人就是绿能能源公司的董事长。这个房子的持有人呢，叫做杨忠，在绿能的光电的部分。在南部最主要就是两个县市，一个是台南，一个是屏东啊。那么所有做绿能的都要跟县市政府打好关系，才能够得到这些标案，才能够得到这些相关的执照。提出停本指控，潘明安甲财团正近，这栋立基建设的建案，杨总当时兼任绿能能源的董事长，以及天风能源的法人代表，两个公司拢是立基集团的。绿力集团前负责人郭传庆捌牵涉到淡水边的贪污案，王宏美质疑潘明安甲财团之间的关系。你有租约吗？你有租约的话，就给大家来看一看。租约在这个地方可以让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合法的租约。好，从今年的3月一直到明年的2月底，这一叠就是汇款证明。面对质疑，赖清德办公室提出汇款的记录要租约强调一切合法。这间厝除了潘明安以外，还有一位男性的助理做伙住，一个月租金6万元。也欢迎可以查到底，请大家来想办法彻查。面对指控，立基集团表示讲，杨总是因为囡仔结婚才搬去新增较大间的厝，并且将这栋厝租出去。杨总本人甲潘明安无熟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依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